Tina 真的是一个仓库哎，真的哎，我是 Tina， 然后我在虾皮有开一个 Tina's Shop， 然后主要是卖女装，然后我经营了从大四到现在，大概已经4年。所以平常这间都是你一个人在这边？对，然后有时候男朋友会过来帮我直播或者是做美编，对。因为人突然太多了。我有时候会早上7、8点播，很多人，很多人，因为比较少卖家在直播，所以我就那个时候很容易会被看到。对。直播的时候是特别有直播价吗？有。像我那个时候，有时候就卖299，我买了，我买过了。还是我在台南买400。你说是我们相见恨晚。那个谁，他就要来，他快到了。男朋友吗？对啊。你们交往多久？2年多。他是做设计的。这都是他画的哦，对。所以你跟男友认识是因为做虾皮吗？没有，不是，是因为我去酒吧上班。那股东去喝酒的时候认识？对。嗨。嗨。听说是酒吧的股东。倒了，已经倒了。因为刚刚我们在哪边认识？哦，对，就请你们喝。那你们两个有没有想说要在同一个地方？目前没有，因为我们太穷了。对，像我直播的时候就会找他，然后有时候我的客人都很喜欢找他，就说老板，你把口罩给拿下来啊什么。被撩，被骚扰。对。因为我参加虾皮大学的课程，然后那边就有很多学长姐都会教我很多，就是他们都会教我很多一些直播的经验啊，所以你在虾皮也交到很多好朋友。我觉得很多卖家的人都非常的好。那我觉得是因为他们是不同领域啊，他们又不是敬业。哦，是吗？有可能。你看他刚刚讲一个是3C的，一个是卖吃的。你不要戳破我们的美好泡泡。我想说，听你讲的这么好听。像他还有跟我说0到100万，他觉得美编非常重要的一环，然后他就说要珍惜身边的美编。对，是血汗劳工。比如说他设计完的东西，那如果你不喜欢，你们没有他没有不喜欢的权利。因为美编比老板还要大。先从朋友开始。偷看我。我偷看你，是我会去店里，他就一直偷看我。自己偷看我。然后看来看去，你就会觉得，他怎么怪怪的？你们是什么星座？狮子座，摩羯，我们常常吵架，我们常常昨天差点不能拍了，差点要离家出走。昨天在吵什么？忘记了。我以为昨天有。我们都很无聊，就隔天就忘了，都还好啦，不是吵，不是大事，只是会离家出走而已。可能就东西收很快。整天都在聊聊，好像工作跟生活很没分开嘛。有时候会这样，觉得要先努力拼一点，才会变好。还好，平常他是这样讲的吗？根本就不是，他平常明明就。男摄影没有，因为我不想要花钱啊。那如果有一个男摄影师说我愿意免费帮他拍，当然不行啊。摄影师都色色的。对，天哪，有尸体。保养。他的脚因为有点残缺，所以他的头就可能比较低低的。他很塞奶，很乖。都会一起来这边当志工，然后他也是一个虾皮卖家。嗨，卖什么的？我是卖宠物用品的，卖兔子、天竺鼠的。大家可以去自己邻近的地方，比如说板桥也有。对。笼子里面，然后只有这个机会可以出来。他那个自工的条件好像就是你只要能够
可以牵只中型狗的话，你就可以过来牵。你看他现在就很高兴，扫车了，在干嘛？可以了。其实志工来也不用担心说会不会带到比较不乖还是什么，他们就是所谓的绿灯的狗。我们张三狗狗12岁，他就走了，不太敢再养狗，然后就想说把这份爱可以分散给每一只猫小孩。假如真的是平常太忙或是没有时间的话，其实也没可以过来这边，就是带他们出去走走，对他们也会很高兴。嗯，可能会靠近。你妈妈在家吗？应该在家，这个灯是亮的。嗨，有拍。哎嗨，你好。我的房间已经整理过非常的干净。他原本的房间跟现在是不是差很多？那个完全不一样，跟那个灯的对应。乐差生，过于干净。仿佛没有人住过。对，收纳的塞进去的部分。对，本真的很烦的，你知道吗？每一个空间用的非常充足，新的，而且很多包装都没拆，包装甚至包装都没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包色，它真的有很多是那种塑胶袋还没拆掉，那没有吗？并没有，你们都会拆掉了，本来就穿了，对啊，穿了，那时候流行拍那个大头贴的时候，你也都不拍，他没有，都完全怕你真的，他不会拍，所以我真的是为了衣服，就是觉得一定要突破自己。可是以前不喜欢自拍，是为害羞。然后不自在，他也是有叛逆期啦。不过原则上还是蛮乖的，蛮有自己的想法的。创业是一件好事情啊，因为我也是这样过来的嘛。哦，阿姨也是创业起家的吗？对啊，那个钢琴是谁的？因为我们钢琴哦，谁是谁？谁在弹钢琴？哇，就是吵着要买手一下嘛，就买买有这样子啊。那你很久没弹了？需要，我们影片素材需要。比较比较会让他们很生气的买家会跟你们分享哦，当然会啊，世界上什么人都有啊，我们也遇到很多很奇怪的客人啊，都有啦，做生意都会那样子。我觉得卖家还蛮孤单的，因为就没有同事，就有时候会想上班，但最后可能就想说我还是先努力一下好了，闯看看。对对对，但是你人看到这个影片应该会吓到了，因为他很低调。对，我朋友卖家都没有跟别人，我可能说上班，或是我就会说在家里帮忙，在家里帮忙。我就直接那样带过去，低调赚。对，而且还觉得自己没那么厉害，就觉得可能再成功点，然后再讲会比较好。所以现在是时间到了，要问影片就拿，隆重宣布。好，还有了吗？我现在过得还不错。好。这是你们家每天的日常，全家一起吃饭。嗯，然后吃完通常你就坐一下，然后再回工作室吗？对。可能8-9点哦，这么晚。我刚刚吃完晚餐，然后这时候就会再回工作室准备直播，或者是可能再继续包货。所以你现在要做直播吗？对，我们现在开始。然后我们今天就是因为就是闪播。Hello Kitty， Hello. 今天是虾小编跟我们一起做闪播哟。今天这个天气穿真的很适合，今天随便穿一件就是小可爱，对，半身或全身都可以。那我今天看好像虾皮官方有在发折扣卷给大家，你们可以领一下。所以等于是你一个包包可以用两种的方式背。我在这边逛一圈，已经快全部想带回家了。对，这是我们从上一个卖家。阿华韩国袜那边拿到的，谢谢。5双哎，超级好。Made in Korea。对啊，谢谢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家的黑裤，下一位卖家她是女生，那女生就是必备的黑裤，那她的穿起来是很有弹性。就是想要传承给她，没有代表意义，是因为你们店里的算是第一，对，算是第一个商品。第一个商品，对，我们接收，接收，谢谢。我们要走啦，好，拜拜。谢谢你一天的招待。谢谢，那也今天也谢谢。